好，亲爱的各位投资者，大家下午好，欢迎回来美股俱乐部。今天呢是礼拜五，也是本周呢最后一个交易日。那么今天呢也是一个特殊的日子，我们从上个礼拜五，包括昨天，我们都给大家详细讲了，四五日对股市的影响。那么今天呢，也就是四五日的时间。那么今天晚上美股能不能平安度过呢？我们先看一下昨天的这个行情啊，大家可以看，道琼斯呢和标普五百，包括纳斯达克指数变化都不太大，市场是在平静当中走过去的。那么纵观本周过去的四个交易日，拜一拜二是属于一个强势反弹的，上涨是比较大的，或者说市场比较活跃。那么拜三拜四呢，这两天的行情都是属于一个比较平稳平静的一个行情。那么昨天我们也给大家讲到了，前面呢上面有这个缺口的阻力位，下边呢有彩虹线白色线的一个支撑，所以说呢股票现在上下的这个运行的幅度就比较小，所以这两天的这个平稳的这一个走势也是在我们的预料当中。那么我们可以看啊，昨天晚上虽然是一个上涨不多，或者说下跌不多，就是一个非常平静的，但是它收了是一个青色的蜡烛，受到白色线一个支撑。那么下边呢，从背离王来看的话，昨天背离王轻变红，然后呢昨天的成交量是缩量的。那么通过从这里来看啊，大家看缩量的原因是因为什么？说明对市场的这个也是属于这个现在的一个走势也是看不明白，就尽量就敬而远之，不去太去这个交易，所以它成交量小也是正常的啊。那么今天呢，我们说四五日它是一个一般震动比较大的，那么这一次的四五日这个力度比较大，为什么呢？因为有2万亿，这个基本上2万亿的这个期权基本上到账。那2万亿对比是一个什么样的数字呢？其实，是一个相当大的。从这个2011年开始吧，就这十年来，就是四五日这个期权到期的，除了12月份以外，这一次是排名第三的。那么排名第二的呢，就是我们3月20号的那个四五日。大家知道啊，3月20号呢，是我们本轮行情的一个启动点。从3月21号开始，股市就开始了长达这个2个多月的这个一个强势的一个上涨。对吧？所以说呢，一般啊，四五日都是一个剧烈震荡的，它并不代表一定下跌。昨天我是从2019年12月，包括到2018年的四五日的情况都有给大家去看，我不知道大家回去有没有去看一次啊。其中是2018年12月份那次呢，它也是在剧烈下跌了2个月以后，遇到四五日，然后呢深度的一个下跌，当天跌了2个八仙，然后第二天又探底，然后就一轮大牛市就起来了。因为当时2018年我们很多人都认为这行情可能要进入熊市了，结果后来一轮非常强势的上涨。那么同样我们这次3月20号的时候也是四五日，当天的股价也是下跌特别多，然后第二天又一个探底，然后就一个大起。所以说也没有说四五日一定是大跌的，当然呢也没有说它一定大涨，因为除了这两次以外，大多数四五日都是什么，都是以这个当天或者接下来几天下跌为主。但是呢这个它影响的一般都是几天的行情啊，并不是代表影响大势。所以说呢大家知道有这个日子也不要过分的夸大，但是呢这个大家知道就行了啊。这是今天晚上，因为这个四五日比往常更重要，因为它是它的自从2012年以来，就是今年的3月份和6月份，这个期权到期的这个数量比较大，超过2万亿。这个呢是我们一点啊，而且毕竟现在很多人都在这一个关键的一个
口上，到底你看上面这个缺口能不能回补啊，到底下边这个彩虹线白色线能不能支撑得住啊，也许今天晚上就会给我们一个答案，对吧？尤其今天晚上呢，还有最后的一个四五小时，就是收盘前的那一个多小时，一个小时，这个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所以呢，从技术面我们结合着这个基本面这样去看。那么昨天给大家讲的时候呢，昨天晚上8:30，这个美国劳工部公布了一个最新的数据，上周呢美国首次申请失业救济人数是150.8万人。这个呢昨天我们又给大家去讲啊，5月份的时候它是154.2，哦不对，就是截止到6月13号啊，上一周不是五月份，是上一周，因为这个是周请这个失业人数嘛，上一周的是154.2，我们预计本周的是多少？是129万人，预计是129，而昨天公布的数据是150.8。那么这个数据呢就是属于低于市场的一个预期，那么对市场来说这个不是一个特别好的消息。那同样这个数据也代表了什么？代表了现在这个复工，美国经济这个复工的情况并不是我们前面想象的那么乐观。因为前面不管是这个失业人数，这个失业率，还是说我们那个零售数据，都是一个非常喜人的一个成绩，所以很多人呢就对这个美国这个经济复工啊，这个重启啊，就是太过于乐观。那么从这个领这个失业金人数的来说的话，我们这个情况还是比较不乐观的。那么在过去3个月里，美国累计有超过4400万人首次申请失业救济，那么这个数字呢也是高于预期的。所以说呢，我们也是要这个对市场呢要有一个客观的分析，而不要说过分的一个乐观，这个呢是一点。然后第二点呢，这个是一个值得大家深思的问题啊，值得大家深思的问题。我呢是用英文字给大家写出来的，因为很多人可能看不懂华语字，然后呢你不太重视这点。那么这一点呢，大家看啊，38%的美国人在6月份支付不起这个，就是没有支付这个住房的这个钱。那么这个住房的钱包括几种方式呢？第一，有可能是他按揭还款，就比方他贷款买房，每个月按期还款，没有还上这个按揭的这个贷款，对银行。也有可能是有些人租房还不起租金。但是不管怎么样，这38%的数字是一个非常吓人的数字。那么在4月份和5月份的数字呢，应该是24%，那已经非常厉害了。24%的人还不起房贷，或者呢支付不起房租。那么这一次的话是38%，又加增加了。很多人可能认为现在经济变好了，因为经济重启了，很多人都回去有工作了，政府又在发钱。但是我们通过这个数据一个统计来看的话啊，这个情况还是非常严重的。我们西方的人可能跟咱们这个华人不太一样啊，西方人确实是属于一个提前消费的，只要有钱，你看手里拿着钱，这一复工就开始报复性的消费。为什么我们当时零售数据那么好呢？对吧？就是因为很多人都在拼命的去消费啊，包括正常消费，包括这种报复式的消费。那么从这个真正的这个就业，这个住房的这个还款方式来看的话，其实美国的经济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好。但是光没有想象那么好，我们再看一，其实还有一份这个数据啊，我没有给大家放在这个课程里边，但是呢在五月份大家可以去查一下，五月份美国的建房的这个批准它是增加了20%多。五月份是在拼命的建房，很多人也在拼命的买房。那这个情况可能大家最近呢每个人都在关注美联储，对这个呢并不怎么去关注。我们想一下啊，2008年的股市下跌是怎么下跌的呢？
是不是有次贷危机引起的？那么什么叫次贷危机呢？就是当时连跳舞的女郎每个人手里都有四五套房子，但是呢她还不起这个贷款，还不起这个房贷，然后呢被这个金融机构在拍卖，整个这个街区都是冷冷清清的，房子被收回去被拍卖，因为她还不起这个房贷。这个呢其实通过现在这个数据，你看有没有像当时的那种这个情况发生呢？也是房子在拼命的建，买房的人也是在拼命的排队，每个人都在，你看啊，看着整个的话经济是非常好，在复苏的一个情况，但是实际上却有这么多人，38%代表什么意思？那就是三个人当中就有一个人付不起房贷，或者呢还不起这个房租，所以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会不会这一次的这个下跌也会演变成次贷危机呢？因为已经过去了十几年了，对吧？所以呢这个是一点啊，我们需要去注意的，我们需要去注意的。很多人呢可能最近的话关注美联储关注太多，但是你又真正的关注到美联储关注的对吗？我们每天都在听鲍威尔的讲话，那么在鲍威尔在拜二的时候也有给大家去讲说，我们要持续性的宽松政策，直到这个经济恢复。而且呢从鲍威尔，你看从什么时候就开始，这个就是美联储什么时候就开始宽松，好像从去年年底就开始宽松了，不只是今年三月份以后，对吧？整个美联储很长时间就已经开始宽松了，它是不是就已经意识到这个我们这个有可能出现的风险呢？包括买企业债，当然呢现在买企业债买的还并不太多啊，只买了55亿，但是为什么会这样呢？所以这个呢都是我们值得我们思考的啊，值得我们去思考的。那么在二月份股市大跌之前呢，我有给大家用波浪理论去分析了整个美股的一个周期。当时我们有讲到这个美国要接下来马上要有波浪理论上的第四周第四浪的一个下跌，所有的听过我美股课的应该都知道，我讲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告诉大家美股要进行第四浪的下跌了，而且是周线上的。我说下跌完以后还会有个什么，因为美国大选还会有个第五浪的上涨，还会有个第五浪的上涨。那么所以说你看啊，结合着这个来看，你看现在三月份的一个大，二月份一个大跌，然后三月份开始上涨，那再结合着我们今天给大家看这个数据，美国会不会是这样呢？现在正在走的是第五浪，是牛市的尾巴，而不是熊市这个反弹。而且我们很在前两节拜三的课程我也有给大家去讲啊，就是现在越来越觉着，按照每天你可能去跟消息，或者说你每天分析短期，你不如回来看什么长期的一个预测。这个呢我们在二月份还没有说疫情那么厉害的时候给大家去纯用技术分析给大家去分析的，对吧？纯用技术分析，现在应该处于这个先是有一个第四浪的下跌，然后有一个第五浪的上涨，正好结合着这个美国大选11月份。我今天呢其实只是给大家提了一个醒，这个具体的这个情况这个行情的一个分析，我会在下个拜三的美股课上会给大家去详细的去讲。我们现在其实应该是抓住这个至少11月份之前的这个好的一个行情，当然呢这个好的行情不代表说现在就很好，对吧？并不是说我们现在就很好我要都冲进去。我们再回想一下，为什么巴菲特、索罗斯、桥水基金都卖空股美国股市呢？难道真的说这些专业的投资者、这些股神都老了吗？他们都真的被割韭菜了吗？所以呢，这些都是我们值得我们去深思的啊。那么在不管怎么样，这个呢，我是给大家讲的一个宏观的，给大家一个提醒，就是并不是说行情真的，假设今天晚上
这个四乌日不是下跌，假设是上涨，真的把这个缺口补了，那这个行情就代表着要大牛吗？当然呢，确实如果把缺口补上，中短期到十一月份之前它肯定是利好。我们前几节课也给大家去分析了，有上升的通道，然后呢有缺口的支撑压力，但是这些都是短期的。我们红利讲究的是叫什么，叫先大后小，先长后短，做熟不做生。我们要先看长期趋势再看短期趋势，因为你看好了长期趋势你心里不慌，对吗？你看好了长期趋势，你看好了远方的路，你走近道你还害怕吗？就不怕了呀，对吧？所以呢这个的话是我今天给大家讲的一个点位点啊。然后在下个拜三的时候，感兴趣的然后不要迟到，上课的时候七点就进去，我会专门给大家讲一个专题，就是现在整个美国的这个股市从长期中期到短期来看，我们应该怎么去看待这个市场，好吧？然后呢今天的课呢我就到这里了。那么今天晚上的话呢我们操作的时候也是大家要这个紧密的一个关注市场。当然呢我相信很多人可能在昨天之前都已经出场了啊，这样规避风险也是可以的，对吧？然后呢我们今天就讲到这儿，明天呢我们再见。如果大家呢喜欢我的这个美股俱乐部的这个 video 呢，请大家也是在这个 video 后这个 YouTube 那里点击订阅，然后呢分享给更多的一个朋友，好吧？谢谢大家，我们明天见。